哎，我躲在这个桌子底下。OK， 看到没有？哎，不是吧？我躲在这个桌子底下，他也能抓到我。哎，这个桌子底下有个记录点。哦，快！No， 该死的鸟呀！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灰狼，欢迎来到灰狼的游戏视频。那我们慢点走这边这个路啊，因为它会有一个台阶，所以会很快。我们在这里刹一下车，刹车，慢慢的下去，刹车，刹车，小心点，刹车 ，OK， 还是个下坡，刹车 ，OK， 那要旋转一下角度啊，调整一下角度，我们才能过去。哎呦，这边贴墙了，动不了，然后来一下这边。OK， 哦，这样可以了吧？刹车，能不能刹住车？兄弟 ，OK， 我转过来了，哦，太危险了，停！这个记录点已经记录到了，很好啊。哦，我们现在来到了人家的院子上面，看到没有啊？这院子里面都坐了很多人在这边休息。好的，继续朝这边。哦吼，停！停！这下坡啊 ！No， 小心！哇，好险！然后呢，这边哇，我好像被卡在这里了呀，我过不来了，不行啊！拐弯，我要把它给它扶过来，然后这边推过来。哎，什么鬼？竟然有一只鸟来袭击我！什么鬼啊？鸟也欺负我！走了 ，OK， 这边有一个记录点，耶 ，OK。那看到我们屏幕上出现了一只鸟的头，它会来袭击我。我现在连路都找不着了，我应该走哪里啊？哦，这边有个板子，我看到了。走，哎，马上会来一个鸟来袭击我。走。这个鸟，你还是别袭击我了，好不好？我是一条可怜的食人鱼。哎呦，这no！ 哇，他竟然想把我叼走。来，调整好方向，又来了，哇！不行，我的瓶子快碎了，我要赶快离开这个地方，但是这角度太难调了。哇，快！这该死的鸟，不要再撞我的瓶子了，我是一条鱼。哎呦，我要跑啊，小心！来，转个方向。好的啊，调好了，我要冲过去。走，这边有个板子，这该死的鸟，哎呦，这边挡住了。哎呀，这个地方太难走了吧？转个弯。哎我的瓶子被这个鸟给弄碎了。这该死的鸟，你们要善良，我劝你们要善良啊。好的啊，我这次要快速的通过。OK， 停，过不去这里啊，这个空间太小了。哦，完蛋。OK， 旋转好方向，走了。不要掉下去。OK， 我希望我能过来。OK， 我过来了啊。走。OK 啊，调整了一下方向。小鸟啊，就凭你们还想吃我这条食人鱼啊！我可是吃人的。哎呀！我天，差点把我给推下去。不行，这里太危险了。快点，走了。该死的鸟，走开！该死的鸟，你们走开！哦，哎呦，这个地方太窄了呀，过不去啊！我又顶住了一波袭击。快！哎，不要老是袭击我，我的瓶子又快碎了。这里怎么过不去呀？No！ 别老是袭击我，转个弯。OK， 转方向。OK， 走，赶快走，鸟又要来袭击我了，快！这该死的水桶，让开！然后路在哪边？我又碎了。现在这个地方我又要快过来了，赶快走！这该死的鸟，它一下就把我这个瓶子给撞得已经裂缝了，看到没有？我赶紧的，哎呦，这个地方我又卡住了，不行，赶紧调整一下方向，我要快一点，不能在这里浪费时间。这些鸟，no， 这些鸟太坏了，记录点就在前面，快，不能再让它袭击我了。我的瓶子快碎了。哎呀，这谁放的凳子啊？快，我要记录了。哎，我刚才看到这些鸟是从这个墙里面出来的吗？OK， 我又记录到了。小心，要掉下去了吗？下面好像是可以的，直接下去了。下面好像有一个垫子。
赶快！哎呦，哎呦，又卡住了，兄弟！我这个瓶子已经不结实了啊！小心啊 ！OK， 没有碎，看到没有？哎，还有鸟，这该死的鸟！赶紧调整好方向，走了。哎，我能不能去这个桌子底下？这个桌子底下，这个鸟应该袭击不到我吧？哎，我躲在这个桌子底下。OK， 看到没有？哎，不是吧？我躲在这个桌子底下，它也能抓到我。好的，那我们直接这边好像有个面包，我想去把它吃掉。那我们这次不从这里走了。OK， 走了啊，返回来，从这里转弯。OK， 这边有一个台阶，我们把这个面包给它收集掉。毕竟我们还是要做点任务的，要不然得个1星多没面子呀，对不对？哎，走啊走啊，兄弟！哎，怎么走不动？走起来！啊，这什么鬼啊？还要来点惯性才能走下去，是不是啊 ？OK， 哦，小心小心 ！OK， 吃到了一个面包。哦，哎，没有碎，但是我卡在这里了，好像。哦，我被这个鸟给撞出来了。OK， 赶紧走吧。我们看一下前面的记录点在哪里。太难控制了。又来了！哎呀！我们走这个墙边上吧。走了啊，走这边。走不了了，那我们就走这里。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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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好的啊，终于掉过头来了。我们走过来，这边有一条路。快！哎，被挡住了吗？No！ 快走！这些鸟太烦人了。停！哎呦，还要转一下啊，转个角度。哎呦，转过了，然后再转一下这边。哎呀，我的瓶子马上又要碎了，我感觉。好的，终于来到了这个木头上。我的天，这些该死的鸟太烦人了！哎，不要掉到房子下面去，赶快走！该死的鸟，让开 ！No！ 别！快！啊，调整一下方向。哎呦，我的瓶子又要快碎了！快走！哪里有记录点？快走！哎，这个桌子底下有个记录点。快 ！No！ 该死的鸟呀！气死我啦！OK， 我们要保存到别掉下去！我的天哪！保存！怎么还没保存？快点保存！保存到了！哇哦，这关太难了！哎，你的该死的鸟还在撞我！赶快走！沿这个管子先走啊！2根电线，哎！我又被它给撞死了！还好我们在这里已经保存了。OK， 我们在这里重生了，直接沿着这个管子走啊！这该死的鸟太烦人了！哎，什么时候才没有这些鸟 ？OK， 哎，这怎么回事？怎么不下来？OK， 下来了OK， 那这边是有路吗？往哪边走？这往哪边啊？应该往前面吧。那我们往前面走一走，看一看。终于没有这些烦人的鸟了是沿着这个板子走吗？我感觉下面好像有一条河呀，看到没有？前面就有一条河，我们是不是直接可以从这里跳下去了 ？OK， 往前面走一走，小心花盆！哎，撞到了啊！这里好像，这里能直接下去吗？我怎么感觉没路了呢？走下去，走不动，走不动，天哪，什么鬼？我没有掉到河里面，我被他送到家里面来了，这又是什么鬼？这只鸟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不是别人家的浴缸吗？我懂了，看到没有？上面又有一些红的，我又要在这里咬它们，咬它们，加油！哇哦，这太难了，我这食人鱼的命运太悲惨了，再来咬另外一个，咬它 ，OK， 水管咬坏了啊。那我知道了，这应该跟我们第一次逃出去的时候一样，这些水会淹没整个房子，我们就可以出去了。飞出来
OK， 我们又来到了另外一个人家，好像哇，这该死的鸟！如果没有这个鸟的话，我应该进入那个池塘了。